蹦蹦跳跳的小小双脚，脚趾头和脚背现在却裹上纱布。本来是开开心心到公园的沙坑玩，没想到却带着伤哭着回家。有幼童在我们新市公园沙坑游玩的时候，不小心被我们的碎石或者我们的树枝刺伤，双脚流血。公园沙坑是不少小朋友的心头好，很多家长看了专家建议，都会带孩子来沙坑赤脚感受不同的材质，进而增加大脑刺激。但仔细看，沙坑的表面布满树叶树枝，下面还可能隐藏危机。因为他有些小孩子玩那些有些的玩具有没有没有拿走，然后尖尖的了，还有所以有时候鞋子脱下去比较危险。常来的家长都知道，来沙坑就要多注意，避免踩到异物受伤。但光是这个月，三位小朋友到平镇新市公园和中立青埔宫崎公园，接连因为沙坑里的碎石、树枝或是尖锐物品造成受伤，血流如注。因为树枝是没办法是控制的，而且那是天然的，所以说就是要有人固定时间的清洁维护啊。有谁乱丢啊，或没带走的话，可以捡。除了这两座出意外的公园沙坑，桃园还有15处类似的设施。养工处说，沙坑比一般的设施更难管理，厂商每天至少巡视一次，但因为天候、流浪猫狗还有人为的多重因素，确实难以维护。意外发生之后，除了公务局管辖的公园，也会函文给各个区公所，加派人手维护沙坑，同时也会评估放宽穿鞋入场，并设置告示牌，准备耙子，让家长在孩子进沙坑之前能自行检查。多一层防护。华视新闻吴全荣、黄佩华、汪前晃桃园报道。华视新闻看起来，赶快订阅我们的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最新最及时的资讯要提供给你。